好，另外还要来这个解题很困难的是这个，我们看到全球电子产品圈今天最热门的头条话题呢，就是这么一张由苹果电脑所发出的活动邀请函，神秘的很。收到函的人都肯定的说，这绝对就是 iPhone 5的发表会。但有趣的是，邀请函上并没有写着邀请大家来做什么，只留了四个图案。于是大家都来猜。在网络上呢，目前已经上传了数百则的影片，各路达人都从蛛丝马迹要寻找 iPhone 5的线索。iPhone 5到底长什么样子？网络上想象图画天马行空，苹果继续大搞神秘。现在他们对外发了一张活动邀请函，要大家来玩猜猜看。这几天有很多人收到这张邀请函，上面就是四个图案，用过 iPhone 的一看就知道，下面只有一行字 Let's talk iPhone， 里面的玄机是啥？左上角的四就是活动举行时间，10月4号，时间是早上10点。而这个画了280的图案，指的是地点，苹果的加州总部280号公路旁。With this round of the event also being presented by Tim Cook, which is Apple's new CEO. Going on. 最后一张图，想象空间就更大了，因为它不可能只代表一通未接来电，最有可能暗示新的 iPhone 5将增加声控功能。Calling a friend, text messaging someone very quickly, right from your speech to your iPhone.iPhone 5的长相没人说得准，但网络上盛传新的 iPhone 很可能换上新的双核心处理器、高画质动态录影等功能。新产品是否如网络所言，得等到发表会开始才会知道。但可以确定的是，从现在起直到10月4号，苹果又再次以高超的行销手法成功炒热 iPhone 话题。中天新闻陈曲报道。